嗨，又重逢了。我们重逢了啊，1个多月哦，差不多。现在要带我去吃饭。现在我们去第一家吃什么？那个黑鸭仔。黑鸭仔，黑鸭仔是假虾。他们是那个虾仁饭，火烧虾的虾仁饭。啊，火烧虾仁饭。它饭是用炒的。一直炒，然后把它那个汤汁把它收汁，对不对？对对，那一种哦，对，那个好吃，可以去吃看看，那个好吃。对，这边 A 型，这边。哦 ，A 鸭型。对，黑人灯，可是不知道现在有没有呢？有了，有，应该有，对，有。我们前面停车啊，对。6间在对面，6间。这是一个鸭蛋汤，是它的特色。对啊，就是一个饭一个鸭蛋汤。哦，好，一点。来，虾仁饭小的就好了。好，小的。OK， 那就你2个，你要虾仁加肉丝吗？它的特色哦，综合的要这样看。好，可以吗？可以，一起就一个综合的饭这样看。一个综合，我吃虾仁就好。我也吃综合。哎呀，你也没吃，好，那汤一个这样就好了。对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先这样。几桌？没有桌子。这边是，这不用。这边有写桌号。好 ，OK。加205块。205。好，谢谢。如果有拍的马上拍进来。哪一间？这个门口上有拍进来。有，我就一路从那然后等一下再补个大景就好。你以前常来吃吗？这些？没有，就是你有朋友来，对，特别带来吃的，我不会自己来吃。特别来吃的。这边有一间，其实这边有一间一样的东西。这边应该是在地人也会来吃，然后观光客也会来吃的。对，都会。哦，所以就是重叠店。对，有在地人也欣赏的店。我在说加点东西给你，然后这样，他等下这种烧给你分。所以很大碗。不会，一样是赚钱。它有100块。我以前吃的时候是60块，到现在100块。这是肉丝虾仁，它这个是用炒的，瘦起来的，收汁。对，这是虾仁对，寿司加那个洋葱，对，这是台南道地的味道，古早味的。然后这个是刚刚说的那个要喝的鸭蛋汤，对。然后它的汤也很特别，有一股那个茶香味。茶汤是茶汤啊，茶汤啊。对，可以试看看。好爽香。这间开几年了？至少有50年。50年，你看它应该有50年。1922年。超过。1922。哪里看到？好，看到了。80年了，差不多吧？8年2嘛。对啊，今年80年。肉丝好吃。应该都不会去安美食，是靠哪里？那都是当地的朋友，
带你去吃什么市集啊、菜市场、唐阿来那种，对不对？很多嘛，对啊。我先带你来吃这个，就是一般有时候观光客会来吃的，对。那无名的，因为时间的问题，改天下来就开始吃无名的。无名的面摊那些我说的那个，那是刚补充，都是无名的。对，啊，不管是什么小吃，就只要它是比较有汤棒，这种比较有汤棒，它不是有汤棒，可是它是要选无名。他们那是叫无名，对，我们是无名系列，看你的。你要是无名系列，对不对？对，做一件叫无名系列。OK。炒到有点能懂在那锅烧，还有超大，就是锅气味，有一点锅气味。你吃一吃，然后嘴巴还回味一下。这特色。而且一样啊，它饭还是有个特色，有点偏甜，带点甜味，是甜甜啊，对。柴鱼啊，还有柴鱼味。这汤喝茶汤，有这味。那个，我们那个吃那个日本料理店的时候，那个是有那个那叫什么茶汤那个茶什么蒸的？它不是茶，反正就是一个什么蒸的那个名字，我叫茶汤，对，很像，只要加一点那个海鲜啊，什么东西就是它的海鲜的猪皮味，对。它有间姐妹店，是在附近而已。我可能是2个月差不多。它要加点的话，就再打1个。它这边的菜色比较多的，那边的菜色比较多，有小菜。毕竟来说，它还是赚手店，它比较有名气，海产，AR 虾仁饭。这间吗？对，猪油饭，鼎富发。这些观光客也是很多来这边吃的，看出来，都是观光客，像我，都是一些年轻的，都是我们的哦。看一下，哇，超多人，没位置就算了，我们就换家。它是这种客座椅。难怪那么多人。好。一点。你要上饭，要加一个大葱蛋吗？好。那就用这个给你吃。然后这个饭，你要猪还是鸡啊？不要。那你就点一份，就点一份。好，不要一份2只。好，可以啊，可以。还要多点一只。多点不要，好点，那就一份2对。要记忆，那看你要的是什么？小菜，不要，我这个不要。我等下还要去比价，等下还要去对的米粉，对，这都快倒了。所以我们点了荷包那个猪油拌饭加半熟蛋，然后再一份的那个烤猪肉串。好，我们加一份那个好了。好，会加烟肠。来，它的香肠昨天我吃还不错吃，我吃好。好 ，OK。来，我去拿一个。我帮你买的。
这锅沙里。拿出来，中间给它剖下去看一下。啊，来看啊，来了，是挖吗？还是这样剖？我看，让它蛋汁流出来。哇哇，看，满满的蛋液啊！你看，哇哇，它流出来吧？有，来了。哇，这看起来好有食欲。真的赞，是赞。然后记得要蛋哦。然后刚刚那个老板讲说，一定要搅拌好啊。对，因为它底部都是猪油。对，他说搅拌好才会好吃，香啊，那个香气。对不对？对，赞，来看。是不是像小吃的，很简单的？午餐有哪？看一下，这是油葱，然后猪油在下面，看它的油，在底下，都在底下，再把它拌开，拌，说是很想把它混在一起。以前我在家没有猪油，对，然后以前小时候我就是也是煎半熟蛋，然后一点油葱，然后用香油。哦，香油，可以用香油，芝麻香油，这样拌也是蛮厉害的。不错啊，就多一个芝麻味啊。对。是啊，我们再多喝点，喝点这样的，然后慢慢倒进去。来了。可以吧？猪肉串店的好吃，是啊，而且真的要加一点那个辣椒才会香。我昨天吃的时候没有加，我昨天就来吃了。你昨天来的时候人很多，有这么多吗？也是差不多是那翻桌率很厉害。对。它就是这样子，里面没有人到，没有人知道。真的。差没有蒜头而已。对，蒜头100块。还有我们走了过去好，不然他车子不好停。消化再走一段路。可以啊，消化一下。那还有在录吗？没有。看那个红灯在那里。吃完了。好，那就这样。完食。都不要浪费到食物了。好吃的东西是这样子，不会浪费掉。舍不得，你一饭都舍不得吃。这里。你后面再慢慢会出灯的。又没那么快。国华街2段，很好笑。我觉得吃就是这样哈，找这种行啊来的美食特别好吃，真的。我一般都是走外面那一条，保安路上面吃的。鸡排一
左边。好像很多美食都这样哦，都围绕在庙的附近。差不多这样。好，像这你刚刚讲是保安宫嘛？对。对啊，保安宫的附近这样周围，可能就是围一圈，可能100-200公尺都是吃的。都是吃的。对。这边其实你要走，可以走到最前面那边，就是有些是传统美食，什么意面啊，它那有面和面啊。我知道那边很多人去拍。最前面啊。对。那我们现在是吃的就是那个小卷皮的。还有一个那个青岛茶。青岛茶是在这边。在这边。青岛茶要喝的话，我们要先右转。好。右转去买，然后再走回来再吃小卷皮，然后再去新的。好，那这边有点有成本。这也是。可是都新开的。哦，新开的。好的也都是。这边有一间阿关咖喱粉，也是效果短袜，它也不错吃。这间阿关，8久了。还有这间泰山毛猪肉汤，它的猪血汤超赞的。这边都是它的好吃的中心在这边。还有这边五豆锅烧面，这边纯盐锅烧面，也是在元朗排队。哇塞，这么早就在排队。然后这个虾仁霸王，这个一样，差不多60年的历史。虾仁霸王，一点点而已。好，一点点而已哦。它里面的虾子用的也是火烧虾。哇，这些的。然后这间一样，很好吃，刨冰，烧烤冰。它的芋头超赞。够了，做工了。我们先去喝青草茶。现在是青草茶，然后再过去是。我现在带来喝这间是我读书，对，喝到现在都已经快50岁了，还在喝着青草。这边到，就这样。还有无糖的。你要喝无糖？对，我喝无糖的。喝无糖的。你要吗？大杯。好，大杯2杯。这个莲藕。好。飞到无糖，飞无糖。无凉啊。好，安尼拢有糖的好。5杯。好，看下我知道嘛，大杯，1杯25块哦。好，我肯加哦。我来都是喝1杯，然后或者买1瓶小瓶的，都去家里喝。它青草茶很特别。它的莲藕也很厉害。莲藕也很厉害。这个是第1代老板娘。对啊。哇，这已经到第2代了。这是第2代期。所以它追多久？应该也是个50年起跳吧。对。它这个写啊。它这边这个地名叫小西角，就在它这地方。对，就这一个区块。这个区块就在它。那我们现在就往这边，往小卷方向。好。其实咱先啉一下安尼。对，理解。它青草茶好特别，我刚以为是甘蔗汁的，因为北部的都是欧式的啊。对啊。它档次。它的是比较那个，可是味道又有这个跟隔壁买的不一样，颜色不一样。隔壁是黑色吗？跟那边不一样。对，都不一样，而且不一样。可是都会有加一些薄荷。现在会有点薄荷。对，有薄荷味。就是比较清凉。不会太甜，而且不会太甜，刚刚好。对。配方不一样。我们以前来这边喝都是现场喝，就是1杯10块钱的。小杯的。然后在我早期是5块，然后后面卖10块1杯，那现场喝完就走了。然后你也可以混搭，就是青草加莲藕也很好喝。混搭也很好喝，它很特别味道。你要不要再喝1杯？不要，你可以带去车上喝。青草加莲藕。好，特别好，外带好，外带现在没办法了。好。
今天就是阿杰小时候在这边，他的这一带来回味。来了，清炒加莲藕啊，很特别啊，特推，可以的。好了，这一趴到这里，我们等一下一趴小卷米粉见。好。1935年。哦，看到了，1935，也很久。可以用。我们要来内用。要坐这边吗？这样拍。就坐那角落就好。这边有2个人。坐角落，坐角落。我有个想法啦，一碗的话，你吃我怕不够，那不然就还有别的吗？对啊，就是我点一个汤，还有一个米粉，你吃米粉，我吃汤，我吃米粉。哦，好，可以吗？好，汤不够可以再加。好，没关系，应该吃不完。对。要他买单吗？我知道。一个汤，一个米粉。然后这个要加它的酱，它酱有超鲜甜，很厉害，多种。等一下吃那个西更汉，我就要加这个它的酱油，我就觉得还不错。一定要加这个酱油，对不对？吃看看，一定要沾的，一定要沾。这个是辣椒酱，看有没有加。然后这个是辣的，最辣的胡椒粉，还有呢就是真的胡椒粉，对，像中药店的那个胡椒粉。汤里面。我们都会浇一点胡椒在里面，对，提味，汤的味道。涨价了，30块。哇塞！这是没有米粉，清汤的。然后这一碗是有加米粉，所以刚讲说它那个吃起来口感会像米苔吧？不像米苔吧？不一样，不像米苔吧？它吃起来是入口即化的，看起来像米苔的形状。对，反正吃下去就是入口即化，稍微摇一下就开了。它就化开了。是一抿下去，它就开了这样。而且它这个直接骨溜下去也可以，不用咬。真的假的？骨溜要短一点的，直接骨溜进去。用配汤的吞进去就好了。对。哦。很爽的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开动了。OK。先喝一碗清的，对，你先喝一碗清的，然后后面加胡椒，但是放第2口不一样。如果鲜甜嘛，鲜甜，对啊。而且它确实有满满的海味，可是又不会造车，不会。对，因为它这个小姐都是拿碗很甜，然后再加一点一个，对，这是一个。是吧？很多人喜欢，它真的比较纯米，对，对，跟其他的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其他的 QQ， 对，它有消化盖起来，但是它一咬下去就开了，然后就可以吃下去。短一点的这个直接吃下去都没关系，那回去给我。这个这个汤加一个，非常好喝，后面吃的会好。时间太长，今天就一次。我很喜欢吃这种会辣，辣的胡椒比较香。对，你等下喝到后面，对不对？你会觉得嘴巴都是那种胡椒味，很爽。胡椒这种辣，而且这种辣胡椒去中药店买，对，没错。这种胡椒才会香啊。对不对？你刚才是吃原味，然后那边再沾点酱油，对，没有，说沾酱，它酱油是甜的嘛，不知道还很多。我觉得它酱油味道，你不跟我讲，我是真的不知道。一样带一点点的那个过来一下，对不对？那个酱油就很配它的小米粥的，然后，它的酱油不是一般的酱。
靠我们应该是有调过的，对吧？你看那个水酱，看起来简单的，其实它是特别酱。还有个小卷蛋，这个吗？然后小卷蛋说早上限量卖完就没有，卖完就没有。我其实每次来吃都吃不到，然后我们早上一开张就销售一空，为什么卖完？对啊，看到这个，而且可以看有没有？然后那些个寿丸，好啦，能小熊吗？意思是讲，无咱的魂。没有缘分，期待再相逢。哎，对对，下次早一点这样。今天没有办法加汤了，太好了，汤都罢了。比较有多爽，这里很像那个棒球场靶箱区，你知道吗？我去啦啦队旁边很多靶箱，很多啦啦队女生会比较多那个靶箱，我觉得这里也是。哎，这里才能应该是，我是说遇到这么多东西的，走一个，我真的走一个，大家自己看，整个店都是女生，都是女生。好，我们出去做 ending。他在等我们。好，真的。好，先摆好。好，看着。好。要下一个。对。我们刚刚也是在有排大队吗？我们刚刚没有，现在已经在排队了。好了，我们今天3家结束了，对不对？对，3家是吧？对，刚刚后面那个小卷米粉确实你小时候的味道，对，这个记忆哦没有改变，没有改变，后面很夸张哎，1935年开始哎，到今嘛呢，还有瓦贼当啊，随便动辄就是80，都是50起跳的，对，哇塞，好了，我们今天吃了这3家，就真的感谢阿杰带我来吃他小时候的记忆。这个在地人就是要吃在地你小时候常去吃的东西。对的，对，这样才吃起来才会有那个回味的感觉。对你来说家乡味，对我来说我体验你的家乡味。是，对。好，我们还有下一档啊。对，那我们现在今天到这里了哈。那我们最后就是下一次我们要做新的东西是无名小吃。无名小吃哦，期待一下。多少摊我不知道，只要是无名的我们都够。对，好吧。好，就到这里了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记得影片看完。好，拜拜。